近日，王一博的新歌歌词曝光，引起了广大粉丝的热议。这首歌的歌词让人感受到了他对世界的独特见解，充满了深意和思考。歌词中写道：我只想从这世界路过，做一个平凡的旁观者。这句简单的话语却蕴含着王一博对生活的独特理解，与他之前的歌曲《万物可爱》相比，这首新歌的歌词更加成熟，更加深入人心。它让我们看到了王一博对世界的热爱和对生活的积极态度。这首歌曲的成功也让人期待王一博的新歌能够带给我们更多的惊喜和感动。虽然我们无法得知王一博是如何写出这样闷出一脸血的歌曲，但我们可以从他的音乐中感受到他对生活的热爱和追求。王一博进入娱乐圈以来经历了许多变化，但他始终保持着自己的初心和热爱。作为一位全能艺人，王一博不仅在音乐上有着出色的表现，他的演技也备受好评，他的音乐和态度都让人感到敬佩和欣赏。他用自己的努力和才华证明了自己的实力，也赢得了众多粉丝的支持和喜爱。王一博的音乐作品总是充满了正能量和希望，他们给人们带来了许多感动和温暖。他的音乐不仅仅是一种娱乐方式，更是一种精神的寄托和力量的源泉。希望王一博能够继续用他的音乐和表演来感动更多的人，他的独特见解和才华将会为我们带来更多的惊喜和感动，让我们一起期待他的新歌的发布，继续支持他的音乐事业，为他加油。